如果周川老师真的是狐狸君，我每一天都在吐槽他，一口一个戏精的。不对呀、啊，如果周川老师真的是狐狸君的话，这种情况下他应该弄死我才对，怎么可能让我白吃白喝还免房租？不是，不是这样的。如果周川老师不是狐狸君的话，你们俩哪来的深刻情谊，能让他牺牲几百万的房子给你住？ 是我，我也给他打扫卫生、做饭、遛狗了、嗯。可是这种事情谁不能帮他做？哎呀，不行不行，我一定要去找他问清楚才对。如果周川老师和胡立军都是同一个人。 那我岂不是被同一个人的两个号耍得团团转、啊？不行，个消息炸他一下。我在门口崴了脚，不知道有没有骨折，快给我开门。走个路还能把脚给崴了，真是给他跪了。 周川老师，你的脚，我的脚怎么了？我在门口崴了脚，不知道有没有骨折，快给我开门。脚上的鞋太脏了，也不知道洗洗啊。 应该没被发现吧？了不起啊！天天这么晚回来，二多万没人遛、啊。我给你地方住，鱼要给你加班费吗？哪边比较重要？心里没点数啊！缺心眼。对对对，我就是不知好歹，缺心眼。毕竟当初你劝我别进出版行业，先活着再实现梦想的时候，我不也没听你？ 对啊，你什么时候听过我的话呀？糟了，这是胡狸君说过的话。我什么时候跟你说过这些话呀？你入行前，咱俩应该不认识吧？如果咱俩认识的话呀，我肯定劝你别当编辑。瞧瞧你现在这样，连几百块钱罚款都交不出来。哼，谁能想到，身家千百万的周川老师，竟然连几百块钱的小钱都要计较？ 壶里有热水，喝什么凉水啊？喂，大姐，回国了。黄泉客栈的事回头再说吧。哎，要翻翻点江雨晨去啊，挂了，拜拜。 跟你商量个事儿，以后谁煮饭谁打扫战场。你怎么不说谁煮饭谁吃饭？你吃饭了呀，这没毛病啊。哎，这些洗洁精够不够啊？太多了，这些都可以把所有的锅碗瓢盆都洗一遍。 你会不会洗碗啊？用这个，钢丝是用来刷锅的。用什么不都一样？老师。嗯。你有小号吗？又来了。什么小号呀、啊？我大号都忙不过来，还小号？我都还没说是什么小号呢。什么小号都没有，微博、微信、QQ 什么都没有。 你问这干嘛呀？没有，就是随便问问嘛。哎，老师，我发现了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。什么呀？你每个故事的结尾都会有五个省略号，这是习惯吗？不行啊。行。 我只是觉得这个跟我一个网友的习惯很像、嗯，这个习惯很多人都有啊，他们都是你网友啊。可是你们连说话的语气都一样，嗯、尤其是吐槽江老师的时候。嗯、江雨辰他也烦，那回头可以介绍我们认识认识。你到底想说什么、啊？老师。嗯。 你是狐狸君吧？